比佩洛西还嚣张。欧洲议会的副议长力挺台独，中国的反击既需要强硬，也需要技巧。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近日，关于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将于8月份访台的消息，搞得沸沸扬扬。不管老妖婆最后能否成行，或者再玩一次战术性的阳性病例，但仍能证明美国在台海问题上玩火的做法没有消停。布林肯对华承诺的6个不也不算数。既然美国不想为中美关系画设护栏，那么出现任何危机，最终都要由美国来承受，这可不是开玩笑。不过，当我们把注意力放在佩洛西身上之际，忘了有一个比佩洛西还要嚣张的女人已经到访了台湾地区，这就是欧洲议会的副议长比尔。比尔不但在台湾岛内进行了为期3天的访问，还非常直白地干涉两岸事务。比尔声称，欧洲不会在台湾的问题上重蹈香港问题的覆辙，台湾没有中国大陆进犯的空间。相比于美国议员的傲慢，比尔反而有一点跪舔台湾地区当局的意思。他声称，台湾兴盛就是欧洲兴盛，现在就要与台湾坚定地站在一起。比尔此行受到了蔡英文、苏贞昌、邱泰三、吴钊燮等人的款宴，还与台湾地区的军事人权领域的智库和民间团体举行了座谈。要注意，他所会见的人有一个重要的特征，就是那些死硬的台独分子为主。比尔此访严重挑衅了中国大陆，但是他所在的欧洲议会更是在支持台独的问题上比美国的主子还要积极。比尔多年来一直通过欧洲议会推动台湾地区参加国际组织，并对台海安全情势表达所谓的高度关切。同样是西方议会的重量级人物，中国大陆对佩洛西的可能访台发出了极为严重的警告，以4个严重来回应美方。而对比尔的窜访，中国虽然也进行了反驳，但是主要还是希望欧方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在涉台问题上谨言慎行，以免中欧关系受到严重干扰。为什么会存在这样的差距？主要原因是2个人的身份虽然都是议长级别，但性质完全不同。佩洛西是美国总统大位的第3顺位继承人，所以他的访台意味着美国政府和美国的政客已经突破了一个中国的底线，也意味着布林肯对中国所做出的6个不的承诺都是假的。美国不需要为中美关系画设护栏，也可以理解为佩洛西访台几乎等于美国破坏了中美建交的基础，也就是等于美方在实实在在的支持台独。有人会说，佩洛西访台没准不是支持台独，而是会对台独分子进行警告。其实现在最关键的问题不是佩洛西在台湾干什么，而是他去没去。而来自欧洲的比尔就不同了，毕竟欧洲议会不代表任何国家，听着名头很大，是一个没有太多实权的机构，主要是为欧盟立法及人权服务，属于一个地区联盟的2级组织。这个议会有705名议员，是从欧洲所有国家通过跨国投票选举出来的。欧洲议会中相当多的议员受到美国的控制，或者是美国政府资助的。在美国的控制和怂恿之下，欧洲议会不但为美国的利益服务，在反华的立场上比美国还要激进。所以比尔表面上代表的是欧洲议会，从本质上看根本不能代表任何欧洲国家，而是代表他本人的政治意向，或者说呢，他更能代表美国的意志。中国非常清楚欧洲议会是个什么货色，所以我们反击那些欧洲的反华议员也仅限于个人，避免与整个欧洲吵成一团。比尔或许就是美国政府指使下试探中国反应的一个急先锋，但是美国忘了，比尔只是代表他个人，而佩洛西代表的是美国政府和他的议会。中国大陆对比尔窜访台湾地区进行必要的谴责和制裁就行了，而对佩洛西的挑衅，那可是地动山摇，
如果美国人真想测试一下中国人的决心和实力，那么真有可能会加速两岸的统一进程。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可能还要感谢佩洛西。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